我是 DNG 的营养师。今天呢，我们会跟大家来分享这个产品，就是李俊这个产品哈。所以我们还没开始分享这个产品之前呢，就会跟大家来去了解一下这个产品。最主要呢，我们会给大家带出的一个信息就是白透亮。这是一个美容产品哈，就是吃了过后呢，可以帮助我们达到这个美白的这个效果，就是让我们可以变得更加的这个漂亮，皮肤方面的关系哈。所以呢，我们来了解这个我们说美的时候呢，我们都可以看到，其实现在很多人，可能你是买了李俊，可是不是很认识这个产品，然后你就来听今天这个分享哈。所以很多人都会很想要漂亮美哈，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就是说什么呢？就是老化。就是我们现在很多人会面对的一个现象，所以说有一句话说什么呢？就岁月催人老哈，所以很多时候呢，我们都很愿意去花钱或者是找方法让自己变得更加的年轻，或者是维持这个年轻的这个皮肤哈。所以我们还没有开始谈到这个皮肤之前呢，我们来去谈一谈3个重点。那这3个重点是什么呢？那就是皮肤衰老会有3大的因素导致的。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照片里面有说提到的，就是什么呢？第一个因素就是自然老化。简单来讲，我们的皮肤慢慢变老，这是非常正常的哈，它是是我们一个正常的过程。这个就会导致什么呢？有些人可能30岁开始呢，就会有可能有这个皮肤下垂或者黑斑雀斑等等就会出来了哈，这个是自然的一个现象。那第二个因素是什么呢？就是环境的因素了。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很努力在什么呢？涂防晒好，这就是一个我们讲环境紫外线或者是我们讲辐射自由基会伤害我们的皮肤，这是我们需要去解决的。第3个因素呢，就是食物的一个因素了哈。你可以看到现在很多人都会有很注意，就是我们讲减糖或者是讲抗糖，因为有实验发现说什么呢？糖会让我们的皮肤加快老化的速度了哈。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3个方面，也就是我们今天用这个底俊的产品呢，可以尽量去解决，让我们3大因素呢，透过这个产品里面的营养素去改善了哈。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有3大因素导致衰老，也有3大元素可以达到这个抗衰老的效果了哈。第一个是什么呢？就是合成胶原蛋白。简单来讲就是什么呢？我们的皮肤是需要胶原蛋白的，所以有些人说，年轻的时候我们的胶原蛋白会比较多，好像 baby 哈，所以他的皮肤呢就会比较嫩滑这样子。所以老化就会有这个胶原蛋白呢流失了哈，所以自然老化我们要去对抗的话，这样子我们就要补充什么呢？胶原蛋白。第2个要补充的就是我们讲抗氧化，因为环境带来的自由基、辐射还有紫外线我们都可以用这个抗老化来对抗的。另外一个就是食物带来的这些抗糖化这个因素呢，我们也是可以去解决的。所以我们今天就跟大家分享这个底俊的产品呢，就有这3大的这个关键的元素呢，可以帮助我们更加年轻哈，帮助我们达到抗老化的效果。所以我们来看，好，这可能很多人会了解抗氧化，可能很多人会了解胶原蛋白大家比较陌生的一个词呢，就叫做抗糖化。所以呢，我们今天就会比较多的时间呢。会跟大家分享什么叫做抗糖化。好，我们了解了过后，我们才知道怎么样去帮助这个抗糖化帮助我们去达到美容的效果了哈。所以抗糖化是什么呢？抗糖化简单来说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身体呢会有一个氧化的过程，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照片哈。抗糖化呢，它是经过一个过程，就是我们食物里面或者是我们身体里面的糖，它会经过一个氧化的过程产生一个物质。它有2种方式呢。第一个方式是什么呢？有经过酵素跟没有经过酵素2种分别哈。那我们要注意的是，老化会带来老化，就是有一个叫做不经过酵素产生的一个糖化过程，它会生产叫做 AGE 的这个成分的哈。如果有了这个 AGE 呢，它就会对我们的皮肤造成伤害。那同样来讲，如果某一种的糖化过程呢，它是有经过我们身体的酵素的话，那么它是一个物质产生的物质呢，其实对我们身体没有太多的这个伤害的哈。所以我们今天就主要来谈 AGE 这个成分的哈，就是它是怎么来的，它是从哪里来的，
这样我们了解过后，我们才能够真正的去对抗糖化。我们来看 AGE 哪里来哈？所以你可以看到这里照片有说提到的，就是 AGE 呢，它可以来自于可能我们身体会自己合成，或者是可能从环境的因素，可能从饮食，可以空气，可以从食物所得到的哈。所以你可以看到18%研究发现到18%哈是来自于食物，好像比如说什么呢？那些食物呢是经过高温，经过高温反复的油炸。而且那些食物是含油、含糖量很高的食物呢，它在高温的烹调方式会产生很高的 AGE 了哈，所以这个就会对我们的皮肤造成下垂啦、胶原蛋白破坏的因素导致了哈。还有一些部分呢，是因为来源于哪里呢？来源于空气的哈，所以我们知道现在我们的空气很多都有受污染，所以呢，或者是这个烟烟霾或者是抽烟哈，都会让我们的身体的皮肤呢有这个 AGE 的产生了哈。所以我们来谈一谈食物哈。食物我们可以给大家看一个照片哦，这个照片里面就提到什么呢？其实我们常见的一些食物的料理，当它经过高温的烹调方式了过后呢，没有煮跟煮过后呢，它的 AGE 是分别很大的。可以看到一个就是蛋糕，蛋糕在还没有煮之前呢 ，AGE 的含量不是很高。可是当它去高温去烘焙了过后呢，它产生的 AGE 可以是59倍这么高哈。所以可见现在的这个烘焙这种料理它用的油很高，它用的糖分很多哈，所以呢，这就是我们要去提到的，就是抗糖化呢，就是我们要去注意，因为现在的饮食习惯，我们习惯性呢烹调方式用高温的，用烘焙的，甚至呢是高油跟高这个糖哈，所以呢，我们需要去做抗糖化。怎么样抗糖化？透过底珠呢，我们等一下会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哈。所以 AGE 它会怎样呢？讲到完，它就会破坏我们的皮肤了。它会让我们的胶原蛋白变得更少流失，所以呢就会有皮肤下垂、法令纹或者是皱纹火车路这些纹就会开始出来，或者是皮肤很干燥开始有敏感的症状呢，都是因为有 AGE 的产生哈。AGE 还有一样东西呢，它就会导致我们的皮肤呢变得很暗淡。甚至有黑斑、雀斑这些等等，都是因为这个 AGE 产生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照片里面所提到的非常重要。我们要抗老化呢，我们要达到3个效果，一个是什么呢？就是糖化，抗糖化；第二个抗老化，那第3个就是我们要解决自然老化的现象，就是我们刚才所提到的要有这个促进胶原蛋白生成所以我们就要去解决它，就是透过底珠的这个产品所以我们来看底珠呢，就是白透亮，让我们的皮肤可以恢复健康，而且呢更加的亮。更加的白还有呢更加的这个我们说皱纹细纹都可以帮助得到的。所以我们来一一看它的成分到底怎么样达到它第一个成分呢，就是我们有这个来自日本北海道的樱花。OK， 那我们讲到樱花的时候呢，我们都会知道樱花很漂亮嘛，对不对？但是呢，其实樱花是可以拿来吃的这个樱花吃了过后呢，它是对我们的皮肤呢，可以最主要达到的功效就是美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樱花萃取物，它里面有含有一个成分很多的这个营养素其中一个呢就叫做这个蟹皮素葡萄这个糖脂了那这一个成分呢是可以帮助到呢去抑制或者是减少 AGE 的产生。简单来讲，这个 Sakura 当我们吃了过后呢，它可以让我们的身体的 AGE 减少。还有呢，帮助我们达到这个我们讲美白的效果。为什么呢？因为它会有抑制这个 tyrosinase。tyrosinase 是什么呢？就是我们的皮肤会产生黑斑、雀斑很重要的一个 enzyme， 很重要一个酵素。所以如果没有这个tyrosinase 的产生，这个酵素的产生，我们就不会有黑斑跟雀斑了所以呢 ，Sakura 可以去帮忙吃了过后呢，帮助这个黑斑、雀斑的这个功效了而且它也可以促进胶原蛋白的生成所以呢，对我们的皮肤呢是非常有帮助的。还有其他的一些成分呢，我们这个底珠里面呢，都是含有什么呢？天然的水果萃取精华。所以它的抗氧化也是非常的高里面有什么呢？有很多的这个水果的抗氧化非常高，我们等一个一个跟大家来分享。第一个主要的就是有天然 SOD
SOD 是一个碳糖抗氧化成分非常好的哈，它是来自哪里呢？萃取自这个洋香瓜了哈，这个我们来自法国的洋香瓜 Cantaloupe 非常强，是一个 antioxidant， 是可以帮助我们皮肤呢保护我们的皮肤，所以对那些有皮肤敏感的问题啊，或者是皮肤呢可能很多有这个皱纹啊、细纹啊，还是非常有帮助的，对看保护我们的这个皮肤的细胞了哈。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我们可以看到哈，抗氧化就等于抗自由基了哈。所以简单来讲，这个 SOD 很强的话呢，它就可以保护我们的这个皮肤的细胞是非常好的。而且呢，我们的所有的成分里面的这个水果都是天然的。那主要的卖点或主要的这个特点的成分在哪里呢？就是我们的维他命 C 是天然萃取于水果的。那我们有3个主要的这个水果的成分是非常高维他命 C 的哈。第一个就是我们刚才提到的 Cantaloupe 哈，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照片里面有提到 Cantaloupe， 还有 Orange， 还有那个 Azora Cherry 这3个成分呢，它的维他命 C 非常高哈。你看到100 gram 呢就有36.7 mg 的 Cantaloupe 的里面呢就会有100个 gram 的 Cantaloupe 就有30多 mg 的维他命 C 哈，是非常高。Azora Cherry 更高哈，它是有多少呢？1000多。所以这个维他命 C 对我们的皮肤非常好。所以你可以看到市面上很多人用维他命 C 可能是用注射的，好 injection 打在我们的皮肤，达到什么美白的效果。可是这一个呢，我们是 Azora Cherry 维他命 C 呢很高，是直接是内服的，所以对我们的身体从内到外去达到这个美白的效果哈。那我们来看，除了这个维他命 C 呢，我们有添加一个叫 L-citin 哈。L-citin 这个成分呢，最主要呢也是要达到是抑制这个我们讲说黑斑、雀斑的产生哈，所以你可以看到这里有说它可以减轻黑色素，还有淡化雀斑、黑斑等等的哈。为什么呢？因为它可以达到3个效果，就是 L-citin 加维他命 C。它们之间的功效哈，可以达到什么呢？预防黑色素的这个沉淀，而且如果你已经有黑色素沉淀，怎么样呢？它会把你消除跟代谢排出来，所以呢，它是非常针对性在白头了。所以底珠呢，它的这个卖点就在于让我们可以很强的这个美白的效果了哈。那除了这个以外呢，我们也有另外一个成分，就是胶原蛋白。很多时候，当我们提到美容的时候呢，或者是我们想要皮肤更加的漂亮哈，我们都会希望摄取足够的这个胶原蛋白。那我们的胶原蛋白是来自深海的胶原蛋白肽，就是 collagen peptide 哈。它跟 collagen 是比较不一样一点，就是 collagen peptide 的分子比较小，所以你可以看到哈，我们这个 collagen peptide 呢，它是高品质的，所以它可以让我们的这个身体促进它去制造更多的胶原蛋白哈，而且它是分子很小，所以很快的就会被我们的这个身体吸收，细胞吸收去到这个皮肤，然后达到这个我们讲 firming 皮肤这个我们的这个拉紧这个让皮肤比较紧致的这个效果了哈。那胶原蛋白肽呢，它也有很多这个好处哈。我们有一个特点就是这个底醇的成分呢，我们是把胶原蛋白肽还有加什么呢？维他命 C， 我们的维他命 C 加进去胶原蛋白，它的效果会更好。怎么样的好的效果？我们来看这个照片哈，就是我们一般就是在市面上可能你有吃胶原蛋白哈，当我们吃胶原蛋白的时候呢，在我们的身体里面呢，它是会制造变成一个叫做合成胶原蛋白。好，那这个合成胶原蛋白就会被我们的皮肤吸收呢，就会达到firming的效果。那些我们讲苹果肌下垂的，好就可以拉提的效果了哈。所以在我们的这个胶原蛋白要形成这个合成胶原蛋白哈，它必须要什么呢？就是我们吃的这个胶原蛋白再加上维他命 C。好，所以这个成分呢，就是有这样的一个效果，就是我们用的这个维他命 C 呢是天然的，而且很高，这个维他命 C 的这个成分呢是可以更快的，就是比市面上吃的这些胶原蛋白更快的被身体吸收，而且去制造更多合成的胶原蛋白，真正是可以达到抗皱，或者是我们讲说对这些细纹哈达到这个效果的哈。所以我们再来看，好，这就是底醇的所有成分非常多种哈，刚才我们所提到的
还有我们里面也是有 beta glucan， 就是好像Dilution 里面有的这个 beta glucan 呢，底重里面也是有哈，对于我们的这个皮肤呢，还有 immune system 是非常有帮助到的哈。而且呢，它有一个成分叫做 Cysteine 呢，就是帮助我们的皮肤呢更加有水分。哈，皮肤的这个 hydration 这个效果呢也是很强的哈，所以吃了底菌呢，皮肤呢就比较滑，哈，比较有保湿的效果就在这边。所以简单来讲是什么呢？我们的这个底菌呢，它就是可以刚才我们一开始所提到的，达到3个抗老化的元素，就是什么呢？它有提供鱼的胶原蛋白肽，让我们的身体可以制造更多好的合成胶原蛋白。第二个是什么呢？我们的水果所有都是天然的，而且呢很高抗氧化，所以这个抗氧化的这个水果精华呢，就是可以帮助我们达到保护我们的皮肤。那第三个呢，就是 Sakura 这个成分可以达到抗糖化，所以我们刚才讲的 AGE 减少就是保护我们的皮肤，让我们皮肤慢慢变老哈。所以呢，这就是我们的这个底菌最主要可以帮助大家想要美的，透过这3个元素呢，帮助我们让我们的皮肤更加的健康，好，更加的漂亮哈。所以呢，它有什么样的效果呢？它可以帮助我们保养我们的皮肤。所以刚才我们讲的皮肤的保湿、有弹性，啊，减少皱纹、细纹、疤痕。有些人可能有疤痕呢，也是可以这个服用这个底菌的这个产品了哈。而且呢，它也可以帮助什么呢？就是我们的胸部啊，或者是我们的这个肌肉的结实哈，因为它有这个胶原蛋白肽的元素哈，所以对那些可能有指甲可能有一些裂痕啊，或者很容易断裂的，头发很容易断的哈，它都可以帮助这方面，让我们的这个指甲比较坚固，头发比较有强韧哈，所以呢都有它这个帮助的效果。而且呢，它也可以帮助什么呢？就是促进伤口的修复。所以对于那些可能做好手术，或者是可能有伤口的，想要它快点愈合的，也是可以吃底菌这个产品哈，也可以帮助瘦身，或者让我们吃了过后呢，胃口可以去克制到它哈。所以它也有强大的美白效果，就是我们刚才所提到的 Sakura。还有这个维他命 C 呀，还有这个 LCD 啊等等，都是非常强在针对性，可能有黑斑、雀斑的问题，都可以帮助让我们的皮肤更加的均匀的哈，皮肤更加均匀，所以呢会去除这个黑色素，让我们的皮肤更加的有光滑、光泽度、亮度哈。它也可以帮助我们修复我们身体的细胞，好，所以这产品并不是只是吃了过后我们的皮肤比较健康，其实我们的身体的内部是从内到外的一个健康哈，所以它对于肌肉的修复啊、伸展啊、血糖方面的，或者是我们讲降低 AGE 哈，还有呢让我们的组织细胞再生更强的，也是有帮助的。而且呢，它也是有添加了很多 prebiotic 哈，所以呢对肠道便秘的人呢也是有帮助在这方面的哈。所以讲到这里。要怎么样吃底菌呢？很简单哈，底菌跟底丙醇是一样的，好，服用的方式是一样的，就是一天可以吃1到3包，都可以的哈，可以在餐前，也可以在吃饱饭过后吃，都可以，没有问题的。什么时候吃？早上、下午、晚上都可以。那比较建议我们可能就是会比较建议呢，就是在达到这个效果的话，我们可以在早上来服用了哈。所以它只需要呢1小包。1小包呢，打开掺水哈，温水也可以，或者室温的水掺了过后呢，我们就可以拿来喝，就这样简单，非常的简单的方式，每一天可以1到3包来帮助我们照顾我们的皮肤哈。所以今天最重要是跟大家分享怎么样这个底菌呢可以帮助我们美白，怎样达到这个皮肤更加的健康。所以学有里面的这个成分，希望大家能够更加的了解透过这个影片更加的了解这个底菌的产品。所以谢谢大家。